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星之宝飞和占星。今天我要做的影片呢，是9月18号在亚洲时间，我们可以看到月食，就是 Lunar Eclipse，在 Purwapada，刚好9月18号也是满月。这是一种暴风雨的前奏，我们也知道，就是下半年可能就要有很多的事情发生，对。然后8月18号的时候，刚好不只是月食，它也是满月。它在双鱼座的 Purwapada，然后 Purwapada 它象征着棺木的前脚跟，就是要推去火化的那前面的那一部分，就是前面那一部分，就是首先会推进去的那一部分。它代表结束，它代表牺牲，它也代表一些战乱、饥荒。它其实是比较艰难的，我没有办法去用就是舒服去形容这种星宿，因为它是排行第24个星宿，对不起，排行第25、25、26、27，对，第25个星宿差不多要结束了，25 5加2等于7，这是有一种宿命感的一种星宿，会比较艰难一点。它也代表灵性升华的力量，而且它代表灵性之火，它这种燃烧，它其实也可以代表这种火化，对，死亡。它这种星宿的人，对吧？有一些甚至会很适合去做所谓的送行者，他带着一种死亡的力量，加上双鱼座，它其实已经是12宫了，所以我们可能生活在的环境没有感受得到，可是你也知道，就是中东的事情，它其实是可以感受到这种每一天几乎都有人在饥荒，有人在就是死亡，类似这样子的一种状态。所以每一次，而且这个月食还不是为什么我会这次刻意去说一个月食的时间点？因为它的月食伴随而来的就会是日食，就是10月头的那个日食。其实那个时候可能会更加的就是严峻，十月就进入更紧张的一个时间点了。然后这也是为什么我会刻意去提，因为这次月食，今年其实一整年，因为南北焦点在飞流占星里面，南焦点在处女，北焦点在双鱼，所以它其实会带来很多，就是你会发觉，就是前线那种战乱的前线，他们会更加的激进，他们会更加的，就是他们的行为会更加的快速，事情会发生更加迅速，对，然后整个行星的一个配置，月亮90度行火星，然后南焦点太阳跟金星也是第4个相位，火星会影响他们，也是一种90度的一种刑克。然后最重要的是冥王星跟火星呈现一个梅花相位，对，就是150度的一个梅花相位。然后冥王星也跟水星呈现一个150度的，就是它方方面面的一种影响是很多的。这之中最重大的一个影响就是火星，它会影响这整个处女座的氛围里面。火星跟月亮所在的双鱼里面也呈现一个90度的一种刑克，所以它有一种这个时间段你会听到很多就是你不想听到的事情，对，就是一些很大的一种变动，所以真的也不排除这种所谓的天灾啊，很突然的，你会发觉气候变得很奇怪，人呢会很容易被就是挑起一种莫名的情绪，所以大家还是注意一下身边的一种交流。就是这边我不知道它能不能动，试一试点一点它，它可能不能动。好吧，这个盘里面就是这个，其实它是一个录影，但是我点不动它。之前有确认可以点动，但是它这一次的一个月食，几乎所有地球上一半以上的人口可以看到这个月食，这个9月18日的月食，所以它其实是一个，也代表一个
有一种就是很大的变化的一个象征。我这样子说它好了，这样子说好了，就代表一种很大的变化即将会来临。然后饥荒跟疫病，之前我已经讲过了。饥荒尤其是有疫病就有饥荒啊，因为有战争。现在注意你们的合约，很容易合约破裂，各种各样的合约，大至国家与国家之间，小至人与人之间。所以大家要注意，不要在这个时间段去签任何的合约，条例会被违反，有些很大的条例会被违反，很多死亡与结束，所以要很注意。对，也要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其实这个时候最适合就是大家去拿个什么静心瑜伽五日游什么之类的，就让尽量让自己的情绪。如果你感觉9月已经很不好的时候，其实我一直觉得9月会比较好，然后我发觉我进入到9月，我的状态好像没有比较好。其实我个人的就是自己的身体的状况，我觉得真的没有比较好。所以我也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就是尽量就是缓和，就是各方面也不要那么有野心，要有记。那如果你非必要一定要有野心的话，要注意你的合约的那种条例有没有写好，有没有咨询过律师，类似这样。为什么我会一直去强调这个合约？因为它有 Uttara Falguni，Uttara Falguni 是合约，尤其是跟金钱有关的合约，很容易去出一点问题。这个时候海上也不是特别的平稳，对。所以真的有很多方方面面中需要知道，暗潮汹涌，火星是武器，冥王星是暗地里的这种军火买卖，你懂我意思？它会有很多的事情发生，因为处女也可以跟司法有一点点关系，所以大家要很注意，很注意，很注意。然后之后，而且南焦点现在在 Hasta， 一种 Hasta 是一个手掌握的命运，所以这个时间段其实我们的人生要好要不好，就看我们的意念之差。所以我们好好的调整我们自己的状态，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好吧？所以今天的分享就比较短，因为我发觉就是上一次9月份的那个影片，我就没有分享到这个月食。对，因为我一向来比较注重日食，然后月食之后，日食的时候，它还有一个我们叫 comment，那个叫好像流星雨吗？是我后面还会做一个影片跟日食结合在一起，就是跟大家去讲解这个。但是你们可以看这整个月食它会覆盖什么范围？你看，它就是9月18号几乎都会看到。亚洲好像没有那么明显，但整个美国就是那个会比较乱的地方，几乎都会看到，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时间点。OK， 所以喜欢我的影片要记得点赞、订阅跟分享我的频道。心之宝吠陀占星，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